一起就好了啊。好，我们现在把第三个图形20加上它大于等于2，把它画上去，一样找坐标的值。S 等于多少呢？啊，就发现这里面我如果令 y 等于0 ，x 刚好等于几？1，跟这个点是怎样一样的，会找到一个交点。好，那现在这个怎么办？我如果令 x 等于0的时候 ，y 是多少？2/3，哇，它是一个分数，是不是不好找点？那我想办法找一个比较好的点。我这个偶数就是偶数的话，那这个值如果是偶数，应该就比较好找。所以 y 不要让它等于0好了啦，y 不要让它等于1，刚才应该说 s 不要让它等于0，s 让它等于2好了。因为 s 如果等于2的话，2多少？4，这样不好哈。所以来大一点哈 ，x 在一个。我们把它负一项过来，变这3的话，3×1 3，3×2多少？6，所以最小整数是多少？6，然后这里等于6的哈。6的话，那这里应该是-2，对不对？我让 s 等于-2的话，-2乘以2，-4，一项过来正好正是2加是多少？6，那这时候 y 就会等于几？2。好，我找这2个点，然后我现在把它画上去喽。注意看啊 ，s 等于0 ，y 等于1，在这里这个点一样的。是吧 ？s 等于-2 ，y 等于2 ，s 等于-2 ，y 等于2。s 等于-2 ，y 等于2。好，会不会刚好在这个点上面？我们看一下哈，如果 s 等于-2的话，这条直线 s 等于-2 ，y 等于2，-2减掉2乘以2，-2减4，负几？-6。有没有看到在点上面？有，刚好我们找的点刚好，所以这个点的坐标刚刚好是在 s 减2 y 上面。这个点的坐标是-2。好，连接起来，有没有等号？也有，所以把这条连接起来哈，第3条连接起来，把第3条直线把它连接起来。我嘞，好，这条连接起来的要等号。好，大于0，所以你这个方向来看，大于6要取右边，对不对？右边的话是这个区域。好，所以我最后找出来的区域哈。最后3个找出来的区域，这个我不要了哈。最后3个找出来的区域是在这一块，是我们要的这一块区域。这个区域是什么形状？三角形。这里的坐标是10，这个坐标是03，这个坐标是多少？-2。所以我要找的这个是最后这个小的三角形，对吧？所以3个解联令是这样子来画，这样了解是吧？所以你1个会画，2个会不会画？会吧哈，2个也会画了。再画几个了？3个了。所以其实不管他要画你几个，我们先画出2个，然后找出共同区之后，再画出第3个，再找出真正的区域。那这边因为如果你画的越多区域，如果你没有描绘的很清楚的话，到最后你会找错区域，这个你要特别留意。所以你在画的时候要特别留意你的范围是在哪边。好，那再来第2个问题，题目要问你，那这个小的三角形我把它画出来了，面积怎么算？面积怎么算？这个三角形面积怎么算？以这个图形来看，这个三角形跟这个大的三角形，应该是包含在大三角形里面吧？好，那这个大的三角形，这是底，这个是怎样？高。那这个是底，这个是高，是小的这个三角形。所以用大的三角形减到这个三角形，是不是小的三角形？把大的减到中的这三角形就等于小的三角形。那这样会算吧？好，这个你应该会算。那老师教你另外一个方法啊。教你另外一个用算三角面积的方法，前面取1/2，行列式，绝对值，行列式，取行列式。三角形有几个点点？3个点点，注意哦，我把这3个点点用行列式的方式写下来，顺时钟或逆时钟来写都可以。假设我逆时钟来写，10，第一个1，0，第二个0，3，0，3，第三个-2，2。写完了对不对？再把第一个再抄一遍，多少？10，行列式，外面加上什么？绝对值，因为面积没有负的。再来，斜线相乘，这3个取的是正的，反斜线相乘，这3个取的是怎样？负的。好，所以等于1/2，绝对值多少呢？3加0加0，所以是3。减掉多少呢？0减6
负6再正2，对不对？负6加2，负6加多少？这是斜线相乘要取负的吧？所以减掉多少？负6加2，负4，所以3减掉负4，取绝对值，这样懂意思吧？再讲一次啊，斜线方程取正，这个斜方程3加0加0就是3，斜线反斜线相乘取负，0减6加2，所以减4，所以3减负4等于3加4多少？7，所以面积会等于7/2，可不可以找到答案？可以。那有同学会说，有时候可能到最后你忘记到底谁正谁负，忘记的话没有关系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你算出来，如果正负方向相反的话，算出来会怎样？差一个符号嘛而已啊，对不对？可能你算出来应该是正的，但是你算出来是怎样？负的。但是因为面积有没有负的？没有，只要记得加上什么取对值就好。好，这个公式你可以顺便把它记一下哈。再讲一次，把三角形的上下心点按照顺序，顺时钟、逆时钟方向把它抄下来。10、03、负22，抄完以后再把第一个再抄一遍，然后取出1、2、3三个斜线相乘，然后另外3个反斜线相乘去取负的，再去就可以找出面积的值。这是三角形面积公式另外一个算法。但这个算法，我们往后如果讲到多边形，比如4边形、5边形的话，可不可以用？可以，懂这意思吧？4边形就写出4个，然后第一个再抄一遍；5边形就写出5个，点点坐标在第一个再怎样抄一遍，做法通通都一样，但是一定要按照顺序哦。好，你要逆时钟、顺时钟都可以，但是一定要逆时针通通逆时针，顺时针就通通顺时针。好，那你把它补充一下哈。